大家好，传言中国的陆军副司令李火辉2024年9月12日被抓。从简历上看，李火辉毫无疑问是习近平的嫡系马仔啊。从传言陆军政委秦树同被抓到传言陆军副司令李火辉被抓，毫无疑问啊。习近平失去了对南部战区的控制，对北部战区的控制之后呢，已经失去了对中国陆军的控制了。这个李火辉被抓呢，到底是真的呢，还是假的呢？我可以告诉大家，100%保真。为什么呢？李火辉的资料我不需要搜集啊，我的网站上有现成的。就有的时候我也很懒得搜集资料啊，因为真的非常花时间，可能需要花10个小时、8个小时。我一看有现成的李火辉的资料，我当然非常高兴啊。不是说一个人的资料需要10个小时去搜集啊，而是你搜集一个人的资料，他可能跟这个人有关联的，可能有10个人，那每个人1个小时就是10个小时。我给大家看这个时间线啊，时间线很重要啊，不要闹这种关公战秦琼的笑话。大家看啊，基本上我是7月7号更新的这李火辉的资料啊，也就是7月7号我可能查了1天的资料，然后之后就再也没有更新过。7月13号又更新了一次，然后直到9月16号我开始新的更新，因为有新的消息啊。是7月1号我在我的个人维基网站上创建的李火辉这个词条啊。那从传言陆军政委秦树同被抓到传言陆军副司令李火辉被抓陆军副司令邓志平也被抓了，这个已经是官宣了。有人认为邓志平是习近平派系的，其实不是哦，后面会说啊，大家不要问我怎么知道这个消息的，我也忘了。肯定就是7月1号的时候我就知道李火辉这个消息了。搜集完资料后我也没在意，我也没有炒作，也没有传播这个消息，就放在我那个个人维基网站上。大家注意这个时间线，这是7月1号啊，这是3中全会之前。我给大家强调2个观点啊，就是泛而言常识性的观点啊，就是说共产党它反常识，扭曲常识，我们就要坚持常识。那第一个观点就是大事开小会，小事开大会。早在3中全会之前，事情就开始起变化了。那小圈子定大事情，大会议却是走排场。事情是在3中全会之后，大家发现有变化，但是未必是在3中全会上决定的，或者说3中全会只不过是把小圈子的决定在中央委员这个级别公开一下、传达一下而已。如果有变化，大家看肯定是6月份发生的。第二个观点，我以前也已经说了，3中全会拖着不开的问题啊，就是习近平是被人摁着开着3中全会的。3中全会根本就不是习近平想要开的。我之前说过，华国锋下台至少被隐瞒了8个月以上。习近平下没下台，由于中共的独裁、中共的黑箱政治，我们也不知道。但是董军没有被提拔成为军委委员和国务委员，这是确定的事实。那所以对习近平来说，开3中全会的意义是什么呢？还不如不开呢。既然他不是习近平想开3中全会的，那开完3中全会对习近平不利的各种传言就出来了。所以啊，如果还有4中全会的话，习近平绝对不想召开4中全会。4中全会应该就是水落石出、图穷匕现、官宣的时刻啊。第三个观点是一定要强调时间线啊，不要穿越啊，不要有关公战秦琼这样的笑话。大家看一下时间线，就什么都明白了呀。2024年6月6日，陆军副司令邓志平被罢免了人大代表的资格，但是9月13号才公开的，隐瞒了3个月啊。6月13日，古巴大使马辉回到中国呢，惊动了美国。中国可能没有这个敏感性啊，他不知道古巴对美国意味着什么，他不知道美国对古巴特别敏感啊。7月11号，李尚福被罢免了人大代表资格，他也是9月13号才公布的。就是说，李尚福和陆军副司令邓志平被罢免人大代表资格是一样的，都是被隐瞒了。李尚福这个隐瞒了2个月啊。7月1号之前呢，我就收到消息了，就是说陆军副司令李火辉可能被抓了。7月18号是3中全会啊，所以陆军副司令李火辉他不是现在
网上传的说2024年9月12号被抓的，而是2024年6月6日被抓的，或者是更早啊。这陆军副司令邓志平和这个李火辉啊，这两个人肯定是一锅端的，那要动手肯定是一起动手，不会一个一个的抓。陆军都被抓光了。政委秦书同、副司令李火辉和邓志平，陆军副司令这个邓志平啊，他是习近平的人，不知道怎么就传成非习近平派系了。邓志平曾经担任成都军区司令部军务部的部长，那当时的成都军区的参谋长是艾虎生，那随后就是周小舟。周小舟之前担任职务就是14军的军长。那2012年9月，48岁的邓志平担任第14集团军的副军长兼参谋长，也就是说，周小舟升任成都军区参谋长仅仅2个月之后，他就提拔邓志平担任陆军第14集团军副军长兼参谋长，那也可能是周小舟的上级，反正都是一个派系的。他的目的就是自然是为了控制自己原来当军长的14军啊。我们简单看一下周小舟前一任的成都军区参谋长艾虎生的派系背景就明白了。艾虎生是王建民提拔的，王建民是李海波提拔的。李海波他是新四军，新四军8成就是陈云的人，陈云是白区党嘛。王建民呢，这是那个上将王建民，不是中将。中将王建民可能是江泽民的人啊。这个上将王建民呢，曾经是成都军区的司令，这不都对上吗？所以我就看不起这个红二代啊！这不是我对红二代有什么偏见。当初周小舟在北京卫戍区的时候，就是他爸周一兵托关系提拔的。那后来周小舟去成都军区，也是他爸周一兵安排的。你这些红二代拼爹之外的资本等于零，也就是说，周小舟之前面那个成都军区参谋长艾虎生肯定跟他爸关系不错啊，这是他们这离开了爹啥都不会干。所以说中国的陆军副司令邓志平他就是周小舟提拔的，周小舟的爸爸周一兵就是第一军的。那习近平在军队的所有势力找到根源都是出自于1980年代的第一军出来的，第一军那些人后来提拔的人都是习近平的人啊。有人说那周小舟是薄熙来的余党，那这是没错，他确实是薄熙来的人啊。但是薄熙来谋反，那就是扯淡了。2012年3月，周小舟说传闻卷入了薄熙来谋反。那2012年的7月，他就升任了成都军区的参谋长。这如果真的谋反了，这还能晋升吗？那除非是谋反成功了，这是论功行赏，怎么可能谋反之后4个月立刻晋升呢？就算周小舟的后台再硬，如果是真的谋反的话，那后台把周小舟保下来，那不得避避风头啊？那起码低调2-3年再晋升嘛，哪有4个月之后立马晋升了呀？所以说薄熙来谋反，这就是扯淡，这毫无证据，就是节目效果。这大外宣强行加戏，就瞎编的。薄熙来他唱红打黑的，还针对的是胡锦涛和李克强，不是针对习近平。那薄熙来和习近平就是一家的，薄熙来是习近平大哥呀。薄熙来他唱红打黑，就当时的重庆市长王洪举提前退休了，和现在这个景君海提前退休是一样的。王洪举被赶出了重庆，他换上了和薄熙来如鱼得水的黄奇帆。说这个王洪举是贺国强提拔的，他也是不准确的。王洪举和贺国强的确都是胡锦涛的亲信，但是贺国强当时他没有权利提拔重庆市委书记，没有权利提拔重庆市长，重庆市长只有总书记才能提拔，那最多是总理或者人大委员长。王洪举2002年10月担任的重庆市长，那当时的总书记就是胡锦涛啊。薄熙来他唱红打黑，就是想把王洪举拉下马，针对胡锦涛，他想挤掉李克强的总理的位置，不是针对习近平，就是习近平当总书记，薄熙来当总理，两个好哥们儿珠联璧合。那习近平的派系他是这样打算的，所以现在这个邓志平他为什么被抓呢？就是因为邓志平他是薄熙来的余党啊，所以他被抓了。好的，谢谢大家。